去吧。光耀哥，谭司令都告诉我了，我知道，比起跟你受的伤害来讲，道歉实在是微不足道。但是我还是想告诉你，对不起，安琪。光耀哥，你父亲做的事情和你没有任何关系，这句对不起不应该由你来说。你还愿意叫我一声哥哥，我很高兴。你别这么说，你的好值得所有人的仰慕和喜欢，能被你当作妹妹一样疼爱，是我这一辈子的福气。谢谢你。你爱他，对吗？那我祝福你。我要回悦城了，我可以抱抱你吗？以后，我还是你的光耀哥哥。只要你需要我，我都会一直在你身边。谢谢。再见，婉琪。放心吧。没事吧？那边有人盯着，我们离开这儿。但我们去哪儿啊？现在，这些探子肯定会把我们的位置报给徐伯爵。闵大城藏身的地方有危险，我们得转移他。走吧。
你什么都不用说，我也知道，他毕竟是你的父亲。但是他多次暗杀闵大成，甚至想杀死穆婉婷，就是为了掩盖当年的罪行。还有，上次在医院的时候，那2个刺客对你手下留情，你应该有所感觉吧？令尊是什么样的人，我想你心里应该很清楚。如果你想保住婉清的命，就不要把你听到的、看到的告诉任何人，尤其是你的父亲。谭司令，我有个问题想问你，说，你真的爱他吗？爱，有多爱？嗨，老子天不怕地不怕一辈子了，但遇见他，我知道什么叫怕了。不敢死，怕他会伤心，更不敢输，怕给不了他幸福。记住你今天说的，好好对他。